大家好，今天是2020年的3月23号，星期一。昨天啊，做了一期这个会员专享视频，提到了赵立新。在赵立新里的时候呢，他就提赵立新的一些趣人轶事啊。在谈赵立新的时候呢，那个咱先不说啊，那个事赵儿，立坚啊，赵立坚，抱歉，我说错了，赵立坚。在谈赵立坚的这个秘密的时候呢，谈到了一些呢事情啊。那关于赵立坚的事情呢，我们先不说，等以后印证的时候咱们再说啊。但是昨天谈赵立坚时，有一件事呢，今天印证了，咱们就可以说一下。昨天呢，在谈赵立坚的时候呢，我说呢，这个中美双方现在私下里呢在沟通，就是说我们从北京得到的消息啊，就是说如果沟通成功了呢，那赵立坚就可以就歇一歇啊，任务就结束了。如果没成功呢，还得接着那什么啊。那今天呢，证实了中美双方呢私下的，就是因为之前我们得到消息已经沟通了那么几天的时间了。那今天呢，得到了一部分的确认，还没有完全确认。但是呢，由于美方确认了，那咱先说美方，因为中方那方呢没有承认啊，是川普啊。川普在这个今天啊，3月22号，我们现在是刚过了3月22号晚上啊，3月23号我们现在，但是实际上是3月22号啊。在今天呢，这个川普在这个面对记者的时候，他说呢，已经与习近平就新冠疫情呢通了电话啊，通了电话。然后呢，川普说呢，对于中国在疫情爆发初期缺乏合作和信心感到失望。他说，中方应该尽早告诉我们此事。我要老实告诉大家，虽然我喜欢习近平，我钦佩呢中国的短时间内所做的这个抗疫工作，但是我对中国呢有点失望。我希望他们能早一点告诉我们内部发生的状况。我们在消息开始公开之后呢才知道情况。中国呢遮遮掩掩的，实在令人遗憾。这是川普的这个声明，说跟习近平通话了。但是中国那方面呢，到现在我没有看到呢，中国就是说任何一个说这个川普和习近平通话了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说明这个双方还是谈的不是很好啊。他们私下里谈了几天，我认为呢还是取得了一些成绩之后，才会有川普跟习近平的这个通话。要不然的话呢，哥俩就别谈了，你下面吵的都不亦乐乎的，对吧？那说明呢，就是他们俩能够通话，就说明呢，就是说谈的还有一点这个进展，关于有点眉目，有一点进展，对吧？但现在呢，这个川普这方面呢说了啊，说了他呢就抱怨了，抱怨了之后呢，那现在习近平那边说什么呢？不知道，中国那方面没有报道，对吧？川普呢也没说，川普感觉这么提了一句。那之前呢，这个蓬佩奥呢和咱们这个杨洁篪是吧？他们通话呢也是，双方呢也是呢各说各的，说的其实据我们所知，当时聊的呢非常不愉快。美方呢强调美方的立场，中方强调中方的立场啊。那现在看来，看这样子，川普跟习近平这次谈话呢也不是很愉快，是吧？要不然的话，中国这边就说了，为什么中国从头到尾都不提呢？就川普提了一句呢，就这么个情况。但是无论如何吧，证明了呢，我们昨天的报道。就是昨天我们在会员专享视频说的其中的一部分，是真实的，就是说双方已经就这个事情呢，在这个私下沟通。因为这么，昨天我也说，再这么吵下去的话，搞不好就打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已经吵到了，因为这个赵立坚作为外交部发言人，指责美军对中国进行生化武器攻击，这就是一个那因为这是战争行为。我不是说赵立坚是战争行为，是说美国如果美国派了美国的这个部队，把生化武器投放到中国的话，这个行为是一个战争行为，你懂吗？那等于就是宣战了。如果是这样，那直接进入战争状态了啊。那赵立坚这么说的话，等于就在宣布两国进入战争状态了，对不对？我要说你是准备要打仗吗？对吧？那昨天还说了一个啊，算了，这个先不说了啊。关于南海的问题，这个也没证实，等证实了咱们再说，对吧？反正呢，就是咱就这样子，对吧？作为非会员视频，咱们这证实了多少了，咱们说多少；没证实的呢，还先在的那个。欢迎视频里说，好吧，那明天呢看一看，我们看看最后习近平这方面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报道出来了，媒体都报道出来了，习近平那边会不会呢？就是说承认了，最起码通了一个电话，是不是？你可以自说自话嘛，川普说了什么你不说，你光说习近平说了什么，强调一下中方立场也可以，但最起码证明就是说川普没说谎，是不是？那要不然现在感觉好像川普说谎了，川普跟鬼聊天了，是不是？妈的，打给鬼了，在谁跟你聊天？没人跟你聊天，说瞎说什么，对不对？咱们看一看吧，还是中方就彻彻底底就不理这茬了。咱们不太清楚啊，不过看来是聊得够不愉快的，呵呵，也愉快不了，暂时哈。好吧，那这期讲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。